最爱的牛油果哦，对，我的牛油果家里没货了，得补货了。我超爱吃牛油果，牛油果女孩。记得去看我的新剧哦，昨天12点上线的，然后我昨天晚上在家里边看到1点半，然后才睡觉，然后今天早上3点半爬起来，被朵朵说干什么呢还没起床？毛毛这去哪儿了？毛毛怎么还在睡？把我从床上薅起来，你知道吗？那个门啪一下给我踹开，老凶了。他拿着那个高尔夫，对啊，校长白眼，啪一脚。因为我真的起不来床，家人们，很难起床，对我来说简直就是折磨起床。但朵朵不知道为什么每次都能起来，你好厉害。该说不说，真的好厉害，我爬不动，爬不起来，差点以为赶不上飞机就完了。我们在哪儿？我们现在在北京啊，刚办完真正的事情，你们就等我闪耀巴黎吧。期待一下美丽动人的岳老师闪耀巴黎吧。今天都是给我看这个家伙照喽。今天晚上应该是可以跟他们连个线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一定要跟他们连个线。他们现在应该在拍着呢吧？就是张庭瑞啊、魏少啊、邵魏啊，还沉浸在小桥里。谢谢是不下次为你举牌，我们小声啊。听雨婷老师的咀嚼音。肯定是吃沙拉。那个催眠。就那个放那个沙沙的那个。我好大声，你知道吗？我戴着耳机，那个跑车声音，咣咣！妈呀！谢谢心动送的真爱跑车，谢谢心动送的真爱跑车。哎，我呆毛立起来了，不敢太大声，不敢太大声，维持一下高冷女神的形象。会有第2季吗？有可能会比第2季还有更大的惊喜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然后前提是要播的好哦。就是大家都去看。大家都去看。帅不帅？这次的人设是不是完全不一样？这个家我照里面的那个苏雨静的角色是不是完全不一样？看完之后直接乳腺通畅。真的，我觉得平时生活压力已经很大了，看见这种剧真的太通畅了，一整个畅通无阻。有仇当场就报。对，他主打的就是一个有仇当场就报，不喜欢谁上去这一巴掌，啥也不怕。因为他本身就很有能力，很厉害，超牛。哎呀，刚刚应该拍个照发大爷。是啊，关键是，但是我就有点遗憾的是什么呢？那么遗憾的是没有请的吴指老师，要是当时有吴指老师的话，那个打戏可以拍得很帅。妈呀，戴着耳机听这个特效是这种声音，太震撼了！谢谢妈咪，谢谢妈咪送的无尽浪漫，谢谢妈咪送的无尽浪漫。妈咪，我有在好好吃饭啊！谢谢缇娜莹送的马上心动，谢谢缇娜莹送的马上心动，谢谢妈咪。端起碗就是吃，在外边咱们还是保持一下爱人属性。高冷萌妹，高冷跟萌妹是怎么在一起？
反正是高冷。他们说我像小仓鼠，他们说我吃饭像兔子，好离谱啊！好脆啊！果然，我觉得沙拉还是得吃 Vitas， 好好吃，脆脆的那种。横店为什么不能拍一下？对啊，人家没有。要去看我的新剧啊！给你们大吃一口蔬菜。它是很容易让人动容的那种很感人的剧，到了最后，但是它前期又是很帅气的爽文，不一样的风格，是我从来没有演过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应该也是算是很新型的一种本子吧，因为我之前没有看到过类似的本子。我觉得很帅这个人物，爽文大女主。怎么保持面部状态？谢谢妈咪，谢谢妈咪，谢谢妈咪送214快乐。昨天是小年，今天还是小年吗？不是啦。啊，今天不是小年了。南方没有，北方是前天的小年，南方是昨天的小年。昨天是小年，今天没有小年了。俺们这次小年也是在组里过的，然后马上过年了，16号也要在组里过年。谢谢一只就跑新人送马上心动，记得去看我的新剧啊，宝贝们。没有，稍微加快点速度。好，我得快点了，因为怕赶不上飞机了，一会儿来不及。狂冲，好。你们在耳机里面现在听我声音是不是很大呀？这个咀嚼声啊。别人看我猫在这里吃饭呢。我们今天在北京办签证，然后现在立马要赶到杭州去拍 TVC， 拍完 TVC 然后再回组里拍戏。今天的行程是这样的，然后回去洗个澡洗个头，哎，开工啦！谢谢范多多送的花之恋，谢谢范多多送的花之恋，谢谢唯一送的214快乐。我觉得又回到了当时半夏的那种行程。我们当时是去杭州拍了个什么半夏的时候，哦，进了直播间。刘润明看呆了，当时他说：“这是什么行程？”然后他还说我拼啊什么的，但是他都是在背后默默的夸我，他都是在背后夸我，夸我。当面对抗路，咱们俩当着面能打翻天了。谢谢叶七送的马上心动，谢谢叶七送的马上心动。对啊，我的新剧上线喽！好，拿着。我今天快点，赶行程真的是。谢谢爱宝送的跑车，谢谢爱宝送的跑车，谢谢爱宝送的跑车。无声尖叫。值机了哈。值了。对。多少没吃？快！12点05真假的？真的。对，所以赶紧吃完。快！救命！好赶啊！主要这碗确实太大了，没想到。确实太大了。太凉了。先把肉吃完。不，先把菜吃完。好吃的得放到最后吃，你懂我。不是这样吃饱了之后，肉就没有地方吃了。我总有一个位置部分是留着放肉和甜品的。
好吃啊，我喜欢。准确来说，很少有我不喜欢的食物，除非它真的很难吃。但他也会依然会把它吃光，然后跟我说这个不好吃，我依然会吃光。弯旁行的，我妈教我的，我一定要把它们吃完，不然就给你屁屁打飞。嗯。吃的好健康，因为俺们要减肥啊。我的办法。当时晚宴的时候，我也想这么狼吞虎咽，奈何穿的礼服真的是很拘束，你们知道吗？那高跟鞋很累。然后对面坐的都是媒体啊，然后吃饭的时候就得这种，好吃，就这种你们知道吗？晚宴的时候，其实内心是哇，好吃啊！对啊，内心真的想赶紧吃完。对啊，大家快去看我的新剧，这个家伙照了，冲冲冲！晚上有时间，如果把 TVC 如果 TVC 中间放饭的话，我一定也给你们播。巨孙超努力，很感动吧？这个戏主打的是一个亲情。Q Q 弹弹的牛肉，但是我说实话，这个牛肉没有你煎的好吃，真的。这个还是点外卖，我现在在店里吃，没有点外卖。对啊，不吃碳水，不敢吃，当天减肥。因为我很容易肿，然后我昨天没有怎么睡，直接睡2小时就肿了，你看，太肿了。谢谢 love 居仔做的马上心动，谢谢11，谢谢11做的马上心动，漏了。反正那是我第一次尝试这种题材的亲情的本子，我觉得它就是很生活化的感觉。看到一条评论好搞笑。什么？我这个月啃一片绿化带，吃草皮。朵朵天天都喂成兔子饲养员。就是交协会的，我等会儿上飞机我就睡。我等会儿在路上就睡，路上不是还有2个小时、3个小时睡觉吗？但是，我这些事情我觉得很开心，没有人逼我。我很开心。对啊，所以我一点不会觉得说怎么样，我喜欢。有第2季吗？播得好肯定会有第2季的，放心吧。没有让他写。建新姐真的好有魅力。静姐她就是很有魅力啊，她主打的是一个反差感。就是长得可爱的，但其实是老大，不老大。尤其是你对着那个说我是高中生，我是大学生。警察叔叔，我是大学生。对啊，反差。好，这本稳上来吧。啊，夏导说了，报了必须有第2部。好的。夏导说了，报了必须有第2部。写起来，大家快去看。冲！
其实这个本子我很喜欢，因为他人设很好，然后他很与众不同，主要是演得很爽。该翻脸就翻脸，该扇脸就扇人，一点不憋，一点那个不受气。以前老演，特别是男频的时候，老演那种小受气包，你知道吗？那就可憋屈了。而且他那种带着危险感。对啊。哎，受气包真的很难受，演那种。演小受气包，现在还有多少时间？我快点了，我得。对啊。永远不浪费食物。这个2分饱。几分饱？这个我跟你讲，这个吃完才4分饱。你别看它看起来多，但其实很少。真的，你把这个碗对着对眼比一下呢。这2个人一甜甜。对啊，全是蔬菜，全是青菜。马上吃完了，下不上量的。战斗来了。好了，家人们，我们得去赶飞机了。咱们得去赶飞机了，爱你们！记得看这个家伙照了。记得看这个家伙照了。大家快去吧！冲！啊，已经19万了，这么快！静姐，月光石2026年我照了，太帅了，我简直就是，哎，卡牙了。没点羡慕吧？家人们，这边真的是因为实在是人有点多，我有点不太好意思，今天有点拘谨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家人们，我就先走了，我要去赶飞机了哦。静姐跟你们 say 拜拜，拜拜，记得去看啊，记得去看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知道吗？拜拜。